大家请看，这是成都最近地震，就是雅安地震的时候，我们一位佛友给我们发来的这个电邮我给大家稍微念几句，大家都知道他说在成都地震的卢台长你好，在成都地震的前4、5天，这位师兄在做功课的时候，一回头看到师父卢台长法身出现在家中，师父来回走了2步就不见了。之后师兄梦见了观世音菩萨摩诃萨，在梦中观世音菩萨拿着一本书让这位师兄看，书名是消灾吉祥神咒。然后师兄醒来，觉得这是观世音菩萨让他自己多多的念消灾吉祥神咒。就在地震的前1个晚上，这位师兄是11点钟休息的，在梦中师兄梦到了观世音菩萨对他说，你早上起来不要在阳台念经了，到门口去念经。师兄平时都在阳台念经，醒来之后师兄没有明白什么意思，所以师兄还是按照观世音菩萨讲的在门口坐下念经。就在师兄念到第3遍大悲咒的时候，天上下起了很大的冰雹，那可是在南方下冰雹的时候还出着太阳，然后过了几秒钟，房子就开始晃动了。师兄大声地叫，儿子老婆赶快跑，有地震了。就这样一家人第一个冲出了房子，房子倒下了。这就是观世音菩萨的验证，救度众生。